哎呀，老姨来了来了，终于来了。哎呀，你看看这车，一看呐就是有钱人家。这回呀、咱家夏天啊可享福了。我操，兄弟，我都说了，这他妈农村媳妇就娶不了，这啥味儿啊？哎，真买呀！哎呀，兄弟，来都来了，娶都娶了，别废话了。哎呀，这农村是啥味儿啊？能他妈住人吗？哎呀，兄弟，我他妈是不进屋，赶紧让新娘子自己他妈给我滚，要不出来，马上把10万元还我。哎，莹莹，你说这人都到这么半天了，这咋还不进屋呢？就走，咱俩出去迎迎去。走，迎迎去。呀，妹夫，这咋还不进屋呢？哎呀，快走进屋吧，别耽误大喜的日子啊。就不进去了，要不是你那老爷们赌输那10万块钱，我也不至于娶你妹夫。哎呀，妹夫，咱们都一家人了，你看你说这干啥呀？哎，对呀，咱们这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快进屋进屋。别我外套进屋啊，咋的？要个猫啊？不进。还他妈瞅啥呀？瞅你俩往这一站，敢他妈死人了。去啊，还等我去接呀？来吧，快点吧。妹夫，你也别生气，我妹妹今天结婚，你怎么也得进屋接待一下。行了行了，你们呐也消消气儿。村呐有个习俗，新娘啊你必须得亲自进屋去接，你们以后啊才能幸福。不是，你他妈算干啥的？给我滚一边去！说你们啊，哎，挺热闹啊。不是，你他妈是哪个穷逼亲戚呢？你们这帮农村人，我真他妈不愿搭理。新娘子，不出来，赶紧他妈把10万元还我！这城里人呐，就是有钱啊，都惹不起。你们城里人很有钱是吗？不就10万块钱吗？不是，又搁哪来个农村人呢？在这吆五喝六的，不就10万块钱吗？我给你，就你这逼样的，还拿着10万元，我真不孝啊！那你今天大婚的日子，别生气。你别给我在这进屋啊！要么还钱，要么让他出来，听到没有？哎，你怎么打人呢？打人，我还他妈踹他呢！让你老妹赶紧出来跟我走，别他妈在这磨叽啊！就你们他妈老农村人，没天挨不堵，咋他妈不死去呢？啊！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还打人呢？潘龙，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我回来晚了。潘龙，我等了你5年，看到我今天这个样子，你满意了吗？不是，你俩他妈在这干啥呢？钱呢？钱呢？就你这穷色，看见能拿出10万块钱？这张卡里有10万块钱，密码是后六位，带着你的人赶紧滚蛋。哥。他妈这帮农村人能有10万块钱吗？真的假的？我去查查去吧。对不起，这5年让你受苦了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5年，我等了你整整5年，你知道这5年我受了多少委屈吗？哥，我查了，这张卡里边有钱，12万。啥？12万？兄弟，这2万块钱是给你的医药费。大哥，大哥，没事吧？大哥，行哦，好小子，算你狠，走。虽然这5年你受了很多苦，但是我一定会用往后余生来补偿你，我一定会让你变成全天下最幸福、最开心、最快乐的女人。夏天，嫁给我。这是我的工资啊！这么好，咱们进去看看吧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怎么了？什么事啊？有什么事儿？别说。谢谢。好，我上楼了。服务员，来，准备点酒。坐一下，我给你拿点。
事啊？这么着急来公司找我来了？潘龙，你小子行啊，人家结婚在农村，你都把人媳妇抢回来了，你什么意思呀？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啊，他以前就是我未婚妻，公司所有的人都在传我是你的未婚妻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大伙儿都在开玩笑，你怎么还当真了呢？我当真了，我喜欢你，你不知道吗？没有我哪有你的今天。影弟，我感谢这两年你对我的帮助，但是感情归感情，我始终把你当做最好的。你他妈放屁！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不跟那个女人分手，我将收回公司所有的股份，从此以后让你一无所有。潘龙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是选择跟我在一起，从此以后荣华富贵呢，还是选择跟他在一起，从此一无所有？如果爱情跟事业让我选择的话，我选择爱情，就算我一无所有，我也要跟他在一起。潘龙，你别后悔。如你小雪，刚才跟我一起来的女孩你看见了吗？她刚刚哭着跑出去了。什么？行了行了，天天呐就知道哭，你说你当初听老姨的多好，当天你要是听老姨的话，城里那个有钱的少爷你能有现在这样吗？哭哭啼啼的，那潘龙啊一瞅就是个忘恩负义的小子。老姨，是潘龙这小子回来给你拿了10万块钱，但是这么多年他都没有管过你，拿着钱他应该的。老妹儿啊，你可别哭了，潘龙也不是啥好玩意儿，说不上搁城里啊傍了啥大款了，这不这女一来就把你甩了吗？露馅了吗？行了行了，你可别说了，夏天啊老姨再给你介绍有钱的，咱们村西头那个养猪大户长的是又有精神又有钱呐，老姨都给你问好了，就差你一句话，如果你要是同意咱这个婚礼啊，马上老姨就给你办了。我夏天，你还你什么你，多好的一门亲事，你到底同不同意啊？我同意。我不同意。你来干什么呀？快去忙你的事业吧，别因为我把你的前途给耽误了。什么都没有，我什么都可以不要，但是我不能没有你。你自己的事儿自己做主吧。潘龙，我知道那个女的可以给你想要的一切，你别来打扰我了。我想要什么不得，只有你，如果没有你，就算我得到全世界我也不会开心。可是我不想让你因为我失去你想要的一切，你明白吗？我不明白，跟我走。我对天发誓，我这辈子要永远跟夏天在一起。如果穷尽一生，让我们同甘共苦；如果平步青云，那我们共享荣华。你若不离不弃，我便生死相依。我想和你结婚，做炙热的亲吻。我想和你在这儿开始私定终身。